这把剑已经插在男人胸口近1000年了。女孩以为拔剑就可以帮助男人解除痛苦。随着宝剑一点点的晃动，小帅表情愈加痛苦。他将小花推了出去，又瞬移接住了她。此时的小花还不知道，拔出这把剑，小帅就会从此消亡，永远的离开人世。能握住剑，就证明2个人之间已经产生了真正的爱情。惊吓过度的小花昏了过去。等她醒来的第一句话却是：“아저씨괜찮아요？” 질문이 바뀐 것 같은데。面对眼前这个善良的女孩，小帅眼眶湿润，显然自己还没有做好离开她的准备。由于制造了连环车祸，小帅找来铁柱善后管家爷爷身边的得力助手金秘书，负责召集员工，连夜撤掉网上与车祸有关的新闻。铁柱提着大量现金负责赔偿车主，大山则开启复读机模式，批量修改目击者的记忆。 때아닌 돌풍에 의한 파손. 쓰러진 형제 그뿐. 그대로 오늘 낮 또한 보지 못했다. 자 다음. 빨리 저 오세요. 예. 빨리 오시면 돼. 눈 보세요 눈. 예. 보세요. 最后2人在山调附近的监控录像，终于替小帅收拾好了烂摊子。小花找来大山，询问有关鬼怪和宝剑的事情。为何自己拔剑时，小帅会那么痛苦？大山不忍小帅就此消失，便告诉了小花真相。 먼지로, 바람으로 흩어질 거야. 突如其来的一切让小花无法接受。原来鬼怪新娘的命运便是结束鬼怪之不灭、助其消亡的工具。她决定离开小帅，走在大街上，天空下起了雨。她回忆着与小帅相处的点点滴滴，明白了为什么和自己在一起，他会那么忧伤和彷徨，那是在和自己道别。大山告诉小帅，小花已经知道了拔剑的后果。 뭔 오지랖이야. 뭐가 같은 편인데. 네가 죽는 걸 원하지 않아. 小帅不停通过任意门去往2个人曾出现过的地方，都没有找到小花的身影。他抱着最后的希望，来到小花兼职的炸鸡店，可小花已经辞职离开了这里。这时，小美与他擦肩而过，看着眼前这个素未谋面的陌生女子，一种难以言喻的亲切感涌上心头。他还不知道，眼前这个女人就是他转世的妹妹金善。